效。那你如果说这个跑车音效，打开，有有声音。然后我等下上路直接开给你看一下。这样，就还蛮明显的。然后它的那个安装的位置是在你的后门的中音喇叭那个位置。所以这是我车子里面的声音。车子里面跟外面其实都有。你外面的话是在后保杆下面那边，里面那里，对，都是有装的位置。那我们就是按照原本它预留的那个位置把东西装回去这样。所以你外面的人，他其实也是可以听得到你的跑车音效的声音。大概是这样。有。那我会因为我声音，车子的声音开大，然后跑车音效变大吗？不会吧？它会上到一定的那个音量之后就不会再上去。等一下我们回程的时候，我开起来给你听一下。这样就是小路。才需要声音嘛，因为高速公路开的话就没意义了。对，因为都那个声音，其实你刚开快的时候，其实比较大，都是被风切声压过去的，对啊。所以应该是在市区移动的时候，是要让行人那些听到的时候，对了，知道后面有车来了，的那种一个功能，一个警示的功能，让你知道有车要过来这样。因为有些人开油车开习惯了啦，你跟他说突然没有声音，他就会觉得很奇怪。所以其实我们现在后改跑车音效的话，多半都是这个原因。我也是觉得，没声啊，没有一点声音。对啊，就是太安静，然后很奇怪，就是没有那种声浪啊。至少你装点就是跑车这种音效的话，就是可以弥补一下。大部分是这种需求啦。